奇怪，这台车出现这种怪问题哦。奇怪，唔知什么怪问题，敢若袂输可丽露坏的，很像可丽露坏掉。个人觉得，这个可丽露可能挂掉，我的感觉。 哪袂点火啊呢？这进前也捌拄过一摆啊，但是伊有发起来，还是内底有冲，伊就像安尼，点袂起来，这袂当一直发。奇怪呢，这种袂发的怪病，伊这个考虑这个头哦。 这个头怪怪的，所以有可能倒无落啊。四导线怪怪。直接拆那一台过来，来，后来马上对调哦，这个2颗劝举。 现在先来发动这一颗。哦，我现在就特怕这种故障排除的影片。啊，这台火纸头哦，一个扣害，所以发起来已经来拽了，正常的。所以烤耳没有坏，怀疑可能是汽油帮浦没有过来。哦。 啊，这久无使，伊发拢会白痴啦，不理它。好，那没有坏的情况之下，哦，我们这边也来把它测试。基本上，安尼应该是袂发，因为我有试过啦。哦，我们就是直接朝那个机油帮浦的部分，因为汽油帮浦的部分我有换过有无？有换过遮，先记录者，这个哦，前面是。 迄种普单哦，油表这边是汽油泵浦，伊这就是伊这有一个通病，伊个接触不良，你知道？伊这个头啊，这是环保的，你知道？伊这台我无去处理过，所以哦，这个部分要先清干净。来，哦，这个先吹掉哦。好，吹干净之后，伊这就是环保的头，它会跑进去哦。这个前面要先清干净。 这个头要把它推到前面，有可能因为迄做新汽油泵浦袂动，迄个感觉。但是新的想要袂动的机会无大啦，但是蛮有可能啦，因为我这是副厂的啦。哦，这个就是压住，这样压把它干进去，才有调哦。这个是普单的哦，普单没有接，基本上它是可以动，推进去，推好之后来塞入去。 这个部分有无？只要用手推，伊这正常，你要甲咬掉，再灌 AB 胶落来，安尼较好就一劳永逸哦。然后把它敲一敲，迄有当时汽油泵浦塌掉的安尼卡住了，哦，一样，妈祖女的波比哦，来哦。然后这个只有故障排除过。 我开安会无？这个打开瞬间，这边要有的那个感觉，来一下，来哦，注意听哦，开哦，哦有声，有声，刚好听到那个声音，发，咬的刷咬。 因为这条进前，阮兜落捌有一家安尼卖发啊，硬撑有撑起来，你知道？可能迄个末端要死，啊，无咧线接触不良哦。大概就这样分享给同学。哦，摇表是正常嘛。OK 了。然后那个部分我们先不接哦，后来会去把它上面把它弄 AB 胶，把它清干净哦。大概就这样很简易的分享给同学，合嘎仔。但是那个细导线哦，
它氧化的部分那个也要换掉。哦，你来看遮，伊遮有头前这粒是臭豆酱迄只吼，拔掉。拔不起来算了啦，因为拔起来它会断掉。哦，我们来直接看这一台，伊迄无大无钱卖去带。伊遮哦，为什么我会甲锁安尼？解开，你看哦，它一拉就拉出来了。这头前有哦，伊这因为久来接触不良有哦，这已经拢白金拢烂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换掉了。但这我塞足久的啊，啊你仔细看，这个是原本新的那一颗哦，一柄杀过来，这2颗就2条就还好，所以这个要换掉了。为了方便测试，换回去，你来看，串起来有无？这边刚刚这样拔，抓扭了，好佳再无插掉，所以这种东西我很讨厌拔这种东西。啊，你怎么办起来？你甲看，伊这是嘛烂的放大有无？把它劝击过来哦，先暂时先安尼挤腰了。瞬间拔掉，哦，你甲看，哇，这粒伊就是这真车子换无偌久嘛，有无？但是这个白金头的部分，伊这就大细孔无共，啊，这个东西叫料也不一定马上叫得到，所以先安尼等待，大头有无？哦，旧的这一颗，我们就直接装回去。啊，这是咧拆的时候去拆一个破的，所以这轻轻的先等伊，无这车就要过路的。但是自己了解车况是还好啦。这一颗，啊，这里导出简单，你就直接装上去就好了。这个最前面就是它要写那个数字，哦，有写数字，管电我这1有哦，1、2、3、4哦，1、2、3、4，以此类推，它有这个长度。所以之前有些同学讲，保养水缸还点火测试哦，叫我讲就真巴嘞。哦，然后这边哦，这上长的这个无。就最后面这个哦，这个就是插这个第4缸，这头前有这有白金的这，你就是这样哦，把它啪上去，过来换这第3缸哦，这状况就正常了，不够长嘞，安尼只要倒起来，然后这个装很简单，就这样哦，跨上去，2颗8号的锁上而已哦，先锁，好锁上，136这边就设计到成功，好用。伊这久来也水了，这当个平较起来，卖平好吼。好，这一条，然后这前后顺序是这样对，车点会起来跳舞哦。哦，这个部分把它随到后面去，过来换遮，我遮翕给恁看，这就歹拍的哦，遮。啊，这个要接触点要好，接触点不好的时候，伊就会变会出现一种那种铜绿一种。物件，哦，这条，哦，你看第3嘛，第3条在这边，这莫占着，好笑哦。这所以我这做安尼失败，线的部分啊，哦，因为这个距离不好抓，OK， 好，然后这个你看一下，这就是环保材质，还佫有个久袂用改咧钻无？转这叫破的，你知？会造成变锁袂安。哦，这你看刹袂落，所以你都要变成用手下去推。哦，所以这口内路这么烂的。好 ，OK， 好，可以发动了。来哦，卖绕开哦，安火。有够啦吼，这个排风鞋是半烫的，所以有的时候修车。车子坏掉不用怕，你知道？但是我估计我头前都怕呀，因为完全没有发动的部分很麻烦的。你也怀疑什么晶片钥匙啊，什么烧的哦。OK， 好，关掉。然后这个改天再弄了，就是要改粘迄个啥。缩干钢的管垫，互迄插头插伊袂乌白当哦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分享的同学。来，老车无力，综合汽油精加进去，多功能一次搞定，大瓶装500ml，对应70公升，给它赞俩。下单影片下方，一瓶只要330，3瓶一起带最划算。下单为支持保暖姐，谢谢。